运动是健康身体的根本，尤其是年长者更不能缺少运动。74岁的钱奶奶因为罹患慢性病，医师建议她要多运动，她就找了专业的健身教练来带她做重量训练。短短几个月时间，钱奶奶体力好，长肌肉，连慢性病的指数都降低许多。她也以自身经历来鼓励更多老朋友一起加入运动健身行列。不论是推雪橇、甩战绳，还是深蹲跳板，这位钱小姐的体力耐力，不敢相信她已经74岁了。原本因为慢性病，医师建议她要多运动，她就找了专业的健身教练来指导，从重量训练、耐力训练慢慢加强。钱奶奶的毅力令人非常佩服。因为我有糖尿病十几年了，14年了，到现在14年，我女儿也是很担心我这个病嘛，因为她知道。一方面是控制饮食，一方面是要运动，是真的不一样，真的不一样，各种的那个身体状况啊哈。之前我还没有接触到重训的时候，这个脚会卡卡，这样就不舒服。好，我慢慢来这边上课以后，因为接触的仪器很多嘛。一下手啊，一下脚啊什么的，刚开始比较辛苦哎，那运动一次大概要痛2-3天，酸痛。因为是我拿那个连续处方3个月嘛，他半年要我去抽血一次，那我去抽血啊，抽血以后都红字很少了，哦，真的红字很少了，慢慢减少，抽抽慢慢接近到正常。跟着钱奶奶一样在健身房训练的年轻小伙子，棒式还撑没有老人家久呢。3、2、1，哇！哦，不行了。阿姨感觉怎么样？2分钟会很累吗？还好。3、2、1，好，感觉怎么样？还好。其实每个礼拜有固定2天的一个重训，然后偶尔还有一些散步的部分。让自己的精神跟思考的方向会比较明确，那我相信运动可以让自己的脑内的一个吗啡哈，那增加非常非常多有意义的一个思考逻辑。那我也呼吁更多年轻朋友，或者是还没有加入运动这个行列的朋友们，能够一起来尝试一下运动带来的魅力。专业教练表示，任何年龄的人都需要运动，更要依照每个人体质状况不同，设计不同强度和训练项目，重点是不要受伤。就是在每个年龄层，他的训练方法还是有不太一样，所以还是要依照客户的需求去做一些课程的处方的安排，会有不一样的训练模式。像是因为我们身体上都会有很多的能力，好，其实像走路啊，像跳跃啊，这些都是，所以不要因为可能自己的年龄层而觉得好像我什么的动作是不太能做的。像阿姨她虽然一开始来上课的时候，可能有一些动作她是没办法完成的，但是我们用渐进式的方式去让她达到这些像跳跃，像这些负重的走路或者是负重的拉的动作都可以完成，这些的训练对他的帮助是很大的。所以其实像是功能性训练也非常重要。那我们的功能性训练就是日常生活当中都要跑跳这些或是走路这些，所以我们都会结合一些这种的训练，帮助阿姨做这种的训练模式，让他的不管是他的肌力，不管是他的心肺，不管他的下肢能力都会变得更好。看到74岁的奶奶轻松地完成每一个训练动作，20岁的年轻人也忍不住下场挑战，做没几下就直呼没有训练真的不行，实在是太佩服钱奶奶了。钱奶奶运动之后体力好，长肌肉，慢性病的指数也降低了很多。她也以自身的经验鼓励更多老朋友一起来加入运动健身行列。谢瑞慧欢迎报道。